发现了个好东西。老板说这是火箭车的升级装备，这个造型太帅了，比之前买的火箭车发射器好看多了。这个就是没拆封的吧？老板说这个发射器更强劲，而且车也更厉害，那必须买回家。老板结账，终于到家了，看包装就爱了。这里还写着发光发声，我都迫不及待拆箱看看了。好家伙，新玩具的味道，过瘾！竟然是1000分的卡片，不只是装备帅，连卡片都比普通的厉害。这个就是升级版的火箭车吧？跟之前的对比一下，前轮更大，分量也更足，握在手里沉甸甸的，手感真棒。嘿呦呵，竟然是4轮驱动，之前都是2轮驱动。老板果然没骗我，的确是升级版。这个大发射器，看外形就比普通的霸气。好家伙，前面的机舱盖竟然可以打开，设计简直了！而且前面有独立支架，普通的都是折叠的，感觉像是机关枪啊！试试动力一定很强劲。哎，怎么拉起来这么费劲？嘿呦我去，忘了拔卡扣了。好家伙，这也太顺畅了吧！好像是亮了，但又不是太亮。关了灯，看看到底有多亮。我的天哪，简直是风火轮呐！还是可以变色的，经典红配绿的颜色，我都迫不及待试试威力了。火箭车已经进入了发射舱，提升动力，准备出击。好家伙，整整9圈，之前最高纪录是8圈呢。这已经完爆所有火箭车了。为了验证到底是车好还是发射器好，好像普通的发射器试试。嘿呦我去，8圈，果然发射器的影响很大呀。现在用强力发射器加2驱火箭车，试试威力。好家伙，也是9圈，看来车的差别不大，主要还是发射器厉害。今天的玩具太棒了，玩完说好，玩具墙又多了新成员。